走钢丝还不能跳，牛大，我好紧张啊！你走个直线都不会，用不着你了，我自己走。这就是你背叛我的下场，这要两个人一起走的。最后一个杆子，你再跳，我们只能走撒泼通道了。你非要自己走 ，Yes， 终于过了。你什么档次啊？和我坐同一辆自行车？抓紧捡球吧，我们有点像耍杂技的恶牛。我往右走了。这一起控制的默契只有咱俩了。小小默契，简单拿捏了，好吧。要把这个球放在上面，你看我对的多准，我对的也不赖，来我抱你一起，你对准一点再跳，虽然对的有点小瑕疵，你就说过了没有吧，你走开我来踩住，我先到的，那能怎么办，只能宠你了呗。我要去捡小球把它丢给你，还要一颗就够了。哎，我咋在水里一直飞呀，牛啊，你别演我，不是吧，又来这种，一格一格跳，三二一跳，哎，好像可惜，哎呀我急眼了，直接开滚动，果然急眼才能干大事，我没看错吧，俄罗斯方块都来了，门就会打开，我去拿错了，这么简单你都能拿错，这个肯定是消消乐，那你好聪明哦，肯定是比你聪明一点的，你真是老奶奶钻被窝，咱们俩身上带了个啥了，这个棕色的项链你不会偷偷去掉下去了，那不行，第一是我的，来我抱你过来啊，这么远也能抱，这算什么，现在要互相抱着过关，蛋仔我是越来越玩不懂了，你瞅瞅多洋气的玩法，我总算是吃上了细糠，先别说细糠了，对面这么远也是互相抱着过吗，对，我们试试，我跳我抱，我知道了，一直点抱我们那一次过，默契这块咱俩轻轻松松啊，这玩法好颠啊，搞得好像你不喜欢一样，我下去捡箱子， OK 我抱你上来，不是我箱子还没捡到，你着急什么，不好意思哦，这次绝对不会失误，我抱，原谅你要抱的还挺及时，然后呢你要砸上去，有点高，用箱子叠高高好了，二宝你待会别忘了抱我，忘了谁也不会忘了你，放心吧，嫩的干嘛死红牛抱我、啊、黄牛你还有两副面孔呢，原谅我吗二宝，呵，不和你计较，垫箱子接力，我等着你抱我，来来到你了，我垫我再垫，我垫我抱，等一下距离不够你还得来一次，来了来交给我好吧， Nice 我真厉害，那我呢，算了你也一点点厉害了，六都多少遍了还能不能过了，你准备好观战视角，准备好你倒是抱我、啊、别着急我得跳到最高吧，来了来你待会出钩后抱 我勾 Yes 勾中了，开关战开关战，剩下来交给我，可以啊大宝你真厉害，哎呀你也不赖嘛，你弹过去后抱我，别吵姐在思考，有什么好思考的，剩下的是我个人表演秀，我垫，好好合着我是工具人呗，我学时让你过你可能也过不了啊，我警告你不许先去终点，妹妹不是这样的人啊，你别墨迹啊，现在抱总行了吧，走你，第一是我的，我才不稀罕，这是乐园啊姐别跑那么快，等等我嘛，乐园你跑那么慢还好意思叫，这图结合了好多官图，不知道的以为我们在打巅峰呢，还原度也太高了吧，翠叔叔运河可是我的王图，你可拉倒吧，你的实力大家都清楚，我直接一个滚动，钩子是我的了，你就抢吧，谁抢得过你啊，后钩子谁稀罕，我先走一步，怎么说要不要我带你， OK 好兄弟爱你，我最爱钩子，来我勾抱你啊，你人呢，抱都抱不明白还好意思问，来我抱你，不要这样嘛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先把箱子推了，你能不能好好推箱子，非要搞一些花里胡哨的动作，好吧那我开滚动推箱子，你总没理由说我了吧，我真想把你其他结尾给抠了，浑身使不完的牛劲，前面还有个钩子，再信我一次，等下上坡了我再带你，那就再给你一次机会了，我跳我勾，不不抱到你了，我是脑子糊了才信你的鬼话，没有那金刚钻你就别懒得瓷器活行吗，不好意思哦，但是退一万步来说你就没错吗，等等你拿炸弹，我去左边拿传送球，炸传送球你总会了吧，我有点不太信，你待会去看好了，对了你可别把我撞下去，和平相处和平相处，你也别撞我，行我们一起偷鸡，快到了你准备好了吗，我准备好了我准备好了， OK 我炸弹就放这，我丢我踩，你就说完美不完美吧，差点丢到终点了都，差点有点多，吹得有点过分了啊，不行不行你开滚灯我也要开，我被撞了你怎么不被撞，等等我吗，就最后一关了谁等你啊，我电来了没有，你没来我可要去终点了啊，滚动滚动第一给我，那不行第一只能是我的，少播吧，走早在下面进食25秒，这么多炸弹应该也没有很难吧，动动动不了还不难啊，不过还好我在中间，再来再来，我刚刚没有准备好，这把我直接一次过，你能站稳再说一次过行吗，说的好像很简单一样，不对劲啊，我咋感觉我要掉了，复位复位，哎你快看还真能复位啊，还能这样玩，那不是便宜我了吗，差点就被淘汰了，早知道不告诉你的，怎么还在炸，我方向键都摁烂了，不怪找你，我炸弹我们一起吃，谁让我们是好姐妹，你滚啊离我远点，你就是想把我搞下去，无语，哎呀你别动啊，这下好了又开始炸，我让你无语了吗，你就无语，你走开点，不许你过来，红牛你咋和有病似的，我讨厌你，过关了别讨厌我嘛，我们都是一起过的，我踹你了，过去后你开滚动地箱子，我就不，哎哎，好像还真得开滚动，你不要对我恶意这么大嘛，踹在你身痛在我心，你可拉倒吧，我就说你咋非要当房主，合着想踹我呗，好了好了待会你撞我好吧，还有这好事呢，我撞凭什么我撞你还是我飞呀、啊？愣着干嘛抱过去，我站着不动给你撞多好、啊、好个屁，我压根就没体重直接就飞了，你别说你还真别说，我都怕把你给撞爽了，我真的生气了，可是你能拿我怎么办呢，撞飞你，哎错了错了，我去前面的台子上， OK 你站好了我用钩子勾你啊，一整把我成工具人了是吧，你开关站看我操作学点技术傍身，不是你有什么实力啊，还让我学你技术，待会再玩一把你踹我总行了吧，我哭，哎呦大宝你怎么这么厉害呀，看你操作学到了好多，嘴脸，来我抱你，我们贴贴个撞飞对方啊，然后呢滚动，然后滚动再撞你一次咯，六我电我再电，好像不用电了，不厉害吧，有你啥事，又要贴贴了，来吧
不，等一下还得再贴一次。行，我来了。哎呦，再贴一次，我喜欢。谁搭理你啊？我偏要贴。喂喂，你神经啊！明明贴一次就够了。哎，咋完咋完，这不也过了？前面这么多消费，好难啊！我直接偷就往上飞。啊，你偷那我也偷，还真能偷啊！神经，我干嘛你就跟着干嘛。不过还好我在你前面。等我一下嘛，大宝，前面又不是终点。你当我傻？我都看到乱斗区了。看你第一，我好难受啊！我爬上这个藤蔓，你底下等着。我走不了，这里有空气墙啊。要先把果汁吃了，吃完你就能走了。这个图还是挺简单的。第一关轻轻松松，好吧。不好意思，漏了一个。我们电箱子去吃苹果。哎呀呀！扣一，佛祖原谅我。一，死丫头，我和你拼了。喂喂喂，我上不去。你手上的箱子不会电吗？好的好的，我们两个分开行动。哎呀，我这个水怎么是红色的？红水配红牛，恰恰好。你下去吃这个豆。你怎么不下去啊？这个回头我们好默契。妈的，两个人八百个心眼子。哎，我还没过去呢。继续，你走上面，我走下面，好吧？小问题啦。这颗豆吃起来怪费劲的。你怎么回事啊？来了来了，又轮到我爬藤蔓了。故乡把蓝莓吃了，水面的销毁才会消失。我在上面等你。我去下面吃最后一颗豆。牛儿，我先去下一关喽。你让我感到恶心。我上去了，你再推啊。你急什么？睡得又不快。哎。推这个老费劲。哎呀，您怎么又要推？你少说风凉话好吗？我错了，你给我点杯奶茶，我制罚一杯。滚啊，这份球吃肉我就来帮你。那我们还是好兄弟。奶茶别忘了。当我没说话。老规矩，我走上面。我走下面。你干嘛呢那么慢？好了好了， Let's go。 这个图真的好玩，不难，第一也好抢。红牛，我恨你。嘿嘿。